你说，段柔和秦明宇他们聊什么呢？我刚进来，看到他们有说有笑的，可开心了。猜不到。你没话跟我讲了都。小的时候也是你话多，我话少。 大老远来一趟，你就不能改改你话少的毛病？我们一有空闲下来，不是打电话聊吗？你每天给我发的几十条汇报消息，我也都看。那你能背吗？我认你呢。什么时候能长大啊？问的问题。 和小的时候一样，你烦我了。不开。亲一个。服了。哥，这长胖，他们门都灵着呢。合法夫妻。 这么晚了，还没睡啊？这不是想着出来练练兵吗？好，你练兵，我旁观。好歹也是你带过的兵吧、啊？我不行了，还是你来吧。你们都不困是吧？这 <laughs> 不是大家难得放松一个晚上吗？<laughs> 那个，我先去遛狗了啊。我有点饿，我去吃。 我我去赏月，哎，带上我呀！在女孩子帐篷里看着点时间。不是我，我正经聊天儿。他们回去了。 回去。继续。还是睡不着。这儿的风声好听，不吵不闹的，也不怕不安全。你们工作颇有成效，国泰民安。 感谢肯定。哼哼，不客气。哎，看过来！别打扰人家。我好奇。有什么可好奇的？自己没有谈过恋爱、啊。躺好，睡觉。